厉害。大师，我们来救你了。行了，快走，是陷阱。没事，掰弯就好了。别碰笼子，小五。我想了一下啊，如果我是你，我也会找人帮忙。可是找谁好呢？首先和你要熟，其次对我不满。这想来想去啊，也就只有他合适了。对不起三哥，他招了我爸，所以我只能配合他。来吧。小五，小五，你是疯了吗？动用魂技来布置此龙之人，正是一位魂尊大人。魂尊呐，那可是拥有三魂环的天才，所以即便你电死自己，你也没有办法脱困。我没事。你放心，我这是救你出来。你要干什么？都说了是魂尊大人的力量了吗？唐兄弟，你也是个聪明人是吧？现在你只有这一条路可以走，你还有什么可犹豫的呢？你选的路我不会走。哦，那除此之外别无选择。那就自己闯出一条路来。傻瓜，你在干什么？没用的，武魂也抵挡不了。唐三，别怕，我马上就救你出来。放手！再这样下去，你的武魂就废了。你快放手！不流血，不痛苦，怎么走自己的路？不行，你的蓝银草已经烧焦了。你如果不想变成废人，就快停下！唐三，你快放手！开呀！唐三，唐三！
别再费力气了。大师，唐三的蓝银草是飞了吗？小五，小五，唐三，真没想到，小五也获得了百年魂环，你们俩可真算是天才啊！不过，即便再天才，也不可能以一敌众啊。更何况，一个已经受了伤，而另一个已经成了废人。最后一个机会，做我的手下。哇，武魂都废了，你还想动手？你骨头可真够硬的呀！你一个打杂的，你还想救他？双魂环，真可惜你只有一个人，真不知道我那院长叔叔看上你哪一点了，臭废物！捂住鼻子，看好了，这是我的第二个魂技，行气如毒，催眠沉睡罗三炮。想见我？屏住呼吸。这是什么魂技？快走！你们逃不掉的。我会追到圣魂村，抓住你们所有家人。也不是好欺负的，他敢一拳送我的。我是城主之子，你不能打我。我今天就要杀死你的嚣张气焰，这是在替那些被你欺压的人讨回公道。我要杀了你，我要折磨你全家，我要折磨你全家。我全家？你试试看。这所学院没有教会你尊重别人，你才会变成这个样子。我走之前，给你补上这一课，希望你可以好自为之。